来到我这里的喜鹊巢呢，基本上都是人家修树，那个鸟巢掉下来，然后被清掉。喜鹊一直是会沿用旧巢的鸟，它的巢会越来越大，甚至到接近1米的大小。喜鹊巢的里面是很少人看到，我们终于解开谜团，它会铺上很软的这个棉絮，或者各种草屑，甚至会铺上一点泥土，让宝宝可以在这边可以安稳的度过。然后外面呢，这最特别的是这一个巢用了非常多的铁丝，这是下面全部都是铁丝。我昨天收集到一个巢，也都是满满的铁丝，总共有7公斤。白头翁是目前我收集到的第1名，最多，到处都是都是鸟巢。那你会看到它们的巢材的运用在不同的地方，比如说在长草区，它的巢材就会比较多的这种草，那个短草禾本科的，它会用禾本科的那个穗，把那个穗弄掉之后，用那个茎去筑巢。那这是在城市区的，就会有很多的人造的这些塑胶绳啊，这些塑胶类的东西都不会在巢内，它都会在巢外，为了让自己的巢坚固。那其实城市里面你会发现，他们慢慢的开始用一些塑胶，用一些金属，衣架这些东西。他们的周遭有非常多的树，非常多的植物，非常多的自然环境，怎么可能没有巢材？我观察到更多，其实是他们会利用人造物去加固自己的巢，它好坏都有。坏处是，万一那个小鸟被它勾住了，它很容易死掉，因为弄不开。那如果是草，它一蒸它就会开了。但是我相信所有的鸟都在学习，这个好用，我们下次继续用；这个不好用，我们就不要用，因为要造成淹水或造成宝宝死掉。所以这个都是一个学习跟演化的过程。鸟类是很懂得就地取材的建筑师。城市里的鸟适应人类生活，改变筑巢的方式，不过也可能带来很大的风险。你观察过生活周遭的鸟巢吗？你看过哪些特别的鸟巢呢？欢迎留言和我们分享。